有礼貌的摇摇鸟。怎么做出一只摇摇鸟呢？圆圆的纸盘子，就像是圆溜溜一个大鸟蛋。折一折，变一变。画一画，涂一涂。小尾巴沾一沾。大翅膀贴一贴。摇摇鸟做好了。摇一摇，走一走，遇到小鱼点点头。哎，摇摇鸟真有礼貌。摇一摇，走一走，遇到小猪笑一笑。哇，摇摇鸟交到了好多新朋友呀！小粉猪、圆脸兔、大红蟹，还有小刺猬呢。摇一摇，走一走，好朋友都来到。